随着几声轻微的咳嗽，魏婴长长的睫毛动了几下，缓缓地睁开双眼。魏婴，蓝湛啊，我头好疼。不对，我不该说让你滚的。不是，那些都不是我的真心话。我是舍不得连累你。蓝湛轻轻地扶魏婴坐起，拿了2个靠枕放在魏婴背后，让他可以坐得舒服些。我知道，蓝湛，我真的不是有意让你伤心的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当时会说那些。先喝点水。魏婴接过蓝湛递过的茶，一饮而尽，环顾了一下四周。这是莲花坞，我的药呢？在那里。蓝湛用手一指，那些被养在瓷瓶里的藤蔓。蓝湛，这些是常青藤，残卷上有记载的，可以消除界边留下的疼痛折磨。我去给你弄点粥，你1天2夜没吃东西了。蓝湛，我不饿，真的不饿，我必须跟你解释清楚。那个山洞里我说过的话，做过的事，都不是真心的。我明白。魏无羡，你还舍得醒啊？未见其人，先闻其声。江澄推门而入。江澄，你个臭小子，我昏迷了你还到处乱跑，也不知道伺候我。我呸，我伺候你？你以为你是谁呀？你昏迷了，我还耳根清净了呢。你……蓝湛看了看2个幼稚无比的人，无奈地开口：江宗主，魏婴刚刚醒来，劳烦让厨房做点清淡的汤或者米粥。我这就去吩咐。魏无羡，你好生躺着，等会儿我再来伺候您老人家。你给我闭嘴，滚！江澄离开后，蓝湛坐到床边，要不要再躺会儿？这样坐着累不累？蓝湛，我不累，一点都不累。上次泽无君告诉我，你在乱葬岗力排众议，惹下大乱，才被罚的界边。可没人告诉我，那个山洞里发生的一切，是我记忆受损，还是那些真的是我的幻觉？我就是在山洞里发现的丝锥。是哪个山洞？不清楚，只记得那个山洞里长满了这种常青藤。蓝湛啊，你知道吗？我本来想在山洞里采些常青藤就回去的。按计划，在那个好眠咒失效之前，我就可以返回云深不知处。蓝湛，你不要生气嘛，我下次不会不告而别了，好不好？真的不会再有下次了，我保证。在山洞里感到一些口渴，温宁就去找水。我坐在洞中的石头上，那时整个山洞里都是常青藤的气味。我突然感到一阵头晕目眩，等我再睁开眼睛，就看到你，准确地说是当初的你，身上满是血迹的你，抱着遍体鳞伤的我走进了洞里。你把那个我放在石头上坐好，就开始为我输送灵力。你一边输送灵力，一边低声地和我说着话。从听学时出狱，到碧灵湖除水碎，从温室听训到斩杀，屠戮玄武，再到后来乱葬岗、不夜天，你告诉了我你所有情感一步一步的转变。那个我却一次又一次的重复让你滚，哪怕你说出魏婴，我所说的句句真心，得到的还是一个字：滚。蓝湛，你知道吗？我就坐在那里，看着你对我说话的眼神还有语气，就算我再不开窍，也能感觉到你的情意。可那个我却依旧只会说一个字：滚，甚至还把你推倒在地。就在那时，蓝老先生带着你们姑苏蓝氏的长老以及蓝氏弟子进到了洞里，你一把拿起碧城，把我护在了身后。蓝老先生对你痛加斥责，说你是受了夷陵老祖的蛊惑，还是威胁，才会犯下弥天大祸。你说你所做的一切皆出自本心，所有后果愿与我一起承担。蓝老先生见无法说服你，就让长老们捉拿你回去。你拔出碧城，宁与众长老刀兵相见，也不肯把我交给那些仙门百家的人。
蓝老先生见众长老皆有所伤，就提出条件，你跟他们回姑苏，他们放过我。你被逼无奈，为了我的安全，只能选择跟他们回姑苏。临走，你伏在我耳边，低声说，活下去，等我。然后你才一步三回头地离开了山洞。你离开山洞以后，那个我还是不断地重复着一个又一个滚字。蓝湛啊，那时的我应该已经神志不清了，才会那么绝情。蓝湛抬手拭去魏婴脸上的泪水，不是绝情，魏婴，那是不忍心拖累。魏婴看着眼前的蓝湛，蓝湛啊，你说丝锥就是在那个山洞找到的？那我看到的一切是不是真的发生过？不知道，关于那时的记忆我也不清楚，只记得抱丝锥回姑苏，然后领受戒鞭惩罚。不会吧，蓝湛啊，关于那个山洞，你就只记得丝锥，还有那些常青藤？门吱呀一声开了，江澄拎着一个大大的食盒进到屋里，一碗一碗的摆满了一桌。我说江澄，你是看我醒了不高兴是吧？你弄这么多，是想撑死我啊？你给我闭嘴！我是看韩光君也一天一夜没吃没睡的，就你，活该饿死。蓝湛啊，你看他，先起来，喝点粥。哦，蓝湛啊，你也多吃点。对了，江澄，你让医师按我的配方去抓药，等吃完饭，我好亲自煎药。不许！你敢！江澄和蓝湛难得有默契的同时开口，彼此看了一眼，话虽不同，却都是在关心魏婴。魏无羡，你吃饱了就给我躺床上去，不要没事就给我添乱。你……这时门外有人来报，启禀宗主，泽无君到访。江澄一听，瞪了魏婴一眼，转身出门。泽无君，江宗主无需多礼，只因担心魏公子和忘机，未等通传，还望江宗主见谅。魏无羡已经没事了，正在里面吃饭。泽无君，请。江宗主有劳。阿姐，阿姐，你是阿姐？蓝湛啊，一定是泽无君带我小徒弟过来了，我们出去看看，别出什么事才好。魏婴说完，起身就向外走。由于起得太猛，眼前一黑，站立不稳，被一旁的蓝湛一把拉进怀里。魏婴，蓝湛，我没事，起猛了而已。蓝湛扶着魏婴走到门口，刚打开门，就看到院子里让人忍俊不禁的一幕。胥离躲在泽无君的身后，两只手还牢牢地抓住人家的衣服，简直是把堂堂蓝氏宗主当盾牌在用。江澄努力地想拽胥离，可中间隔着泽无君，无论如何也不能如愿。你们三个老鹰捉小鸡呢！胥离，快放开泽无君，你这样抓着他的衣服，太不像话了。师父！胥离一看到魏婴，撒开泽无君的衣服，朝魏婴飞奔而来。蓝湛悄无声息地往前一站，把魏婴挡在身后。泽无君看着魏婴飞过去的胥离，竟然有一瞬间的失落。师父，你好点了吗？听泽无君说你昏迷不醒，可吓死我了。泽无君又不肯带我，是我死缠烂打才得跟来的。韩光君，麻烦你让一下，我要好好看看我师父。蓝湛，魏婴拍了拍蓝湛的手，示意他让出口的位置。魏无羡，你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江澄气急败坏的大声嚷嚷，什么宗主该有的样子，什么宗主该有的风度，通通被他抛到了九霄云外。她是乔家庄乔庄主的女儿，叫乔胥离，是我新收的徒弟。她只是长得和师姐一模一样，其他性格脾气什么的没有一点像师姐的。你怎么就那么确定她不是阿姐？你魏无羡既然能够重生，我阿姐为什么不能？万一她只是失去记忆，暂时把我们忘记了呢？魏婴走到江澄面前，伸手拍了拍他的肩膀。江澄，她真的不是师姐。你也知道，我之所以能够重生，都源于莫玄羽的献射。她出身卑微，受尽欺负，
才甘愿献社换我归来为他报仇。魏婴扭头看向一脸迷茫的旭黎，他自小在乔家庄长大，是乔庄主的掌上明珠，蜜罐里泡着的人，谁会愿意去献社？可他真的和阿姐一模一样。我知道，我第一次见他也是你这个反应。多相处一段时间，你就会发现他真的是另外一个人。魏婴安抚好江澄，随后请泽无君到屋里落座。中午饭后，江澄带旭黎和泽无君出门游玩，美其名曰贵客到访，略尽地主之谊。魏婴在院子里悉心地熬制那些药材，时间火候一点也不敢马虎。蓝站在回廊下，看着一个人在那里忙忙碌碌的魏婴，脸上浮现出浅浅的笑容。魏婴，你可知道山洞里的那些话，句句出自真心。蓝站啊，想什么呢？来把药喝了，要小心烫。